在山区，小老鹰天际从小就在巢穴里观察妈妈飞翔，这让他心中对飞翔的渴望愈发强烈。一天，羽翼尚未丰满的天际渴望像妈妈那样自由飞翔，于是他兴奋地在巢穴里展开翅膀，准备起飞。然而，强风让他难以保持平衡，最终摔回了巢穴。妈妈看到他的失败后，温柔地告诉他，飞翔不仅需要毅力和耐心的磨练，它还需要强健的羽翼来支撑。慢慢来，别着急。天际听后，决定在等候羽翼成长的同时，每天反复练习。尽管他失败了一次又一次，他却始终没有放弃。终于，长大的天际成功地在空中展翅飞翔，享受着飞翔的自由与喜悦。在学习新技能的过程中，我们不仅需要耐心等待合适的时机，还要坚持不懈地努力练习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更好地实现心中的梦想。